给你们来个花的啊，看好了，不要眨眼。还好我这把补了一手 AP， 不然我们这把也猜到对了。这个选 AD 的概率太高了，真的玩 AP 的人比较少。为什么你们打野上单老是不帮你们的？因为你们没有交流，没有沟通，知道吧？当我没讲。还好我这把带着护甲的，不然的话我们这边一个人开野的话也不是特别伤，问题不大啊，自己动手分一主使。我与这个鳄鱼素未谋面，为何对我如此恶语相待呢？我们前两把战绩都很 C 的呀，这个人没道理。你要说我前几把排到他，他应该大哥我来了。我这个号今天打的这几把赢的都是 MVP 开路区啊，输的都是 SVP 尽力区。不懂不懂，可能这个人以前排到过这个号吧，应该是啊，以前应该排到过这个号，但是不是我玩的，我感觉这个鱼要死了。控个蟹，控个蟹，到一波四。时间到了，他这不再见了吧？没闪现了呀！提醒他一下，快跑，去抓你了。可以，这波提醒的挺好的。这个鳄鱼及时收到信号，他走了，不让他这波死了。还是没有放过自己啊，看来我的信号也救不了他。到了打起来，我们抓下来，这女警没意了，来波肉弹冲击。一个 Q，再一个 EA 再 A 一下，他 E 怎么这么快啊？没事，我有酒，来口酒 A 一下老白干，再 Q 炸一下，来舔他，再舔他，舔晕了，你快走 ，E 一下 ，A 兵 A 兵，惩戒，我要升级了，对，再 A 下小兵，再见，看到没有？这波漫不经心的反杀蕴藏的几个细节应该不用我讲了吧，我跟你们说最重要的一个就是这个惩戒到五，不然直接被他打死了，这泰坦把我打死了，哈姆也要死，这样他就双杀了，这个惩戒很关键。你们刚才是不是以为哎，这个打野在脏兵，下一刻哎呦这打野好牛啊，这也可以吧，这个野我们丢红里面，因为我们这会优势，而且我做红刀，这个赵信他是蓝刀，所以他野区里面必打不过我们，我们这波去反他的话他可能会镜像偷野，来我去待一下他，他打完这个龙可能还要偷贪这个河蟹啊，他只要吃这个蟹，好，他死了，他是没闪的 ，A， 再 A， 喝口酒，打一下，抬走下一位，来再掐个蟹，别急，这波我们到六啊，一定要到六，示意一下，好，到六了 ，OK， 来保龄球，四级造型。
一我一不一，一不一。他没闪，他有一啊。这个的话一他也不好杀，拉过来拉过来，看到没，现在这个眼就起到作用，当然他的面进入他的野区，如果这个赵信会玩的话，他待会应该要去偷我们红，要是他意识好的话，他如果去偷我们红，我们就去抓他，不偷的话没事，我们再刷他。这个潘森有到六了，这波不好搞啊，他有大荒陨落，这波来我赌他这波没惩戒，谢谢啊。这赵信人挺好的，还要帮我们刷野。四级赵信，六级酒桶，可以的。这把节奏很好，回家直接起飞了。打野刀加法霜鞋。主要这个赵信开局在上路抓鳄鱼浪费很多时间啊。其实我推荐你们啊，如果碰到狗头的话，最好不要去帮。就会玩这个，这英雄前期太弱了，又没什么伤害，就所以会玩的狗头他自己会发育，不会玩的狗头你帮了也没用，只能对面要越塔的时候可以反蹲一下。我的建议是不帮，这都是血的教训啊。他又去了。哎呀，这小年轻，这个鱼一打饿了，待会儿。他什么装备？我看药关回来，砸一下，再 Q 一下。哎呀，我来晚了，我来晚了，不好意思。这波我的，我说他怎么回来的？喝口酒，减伤。死不了，来往前走，桶子丢里草里面，卡博视野。哎呀，可惜，我再来一百点血，他死了。我再 E 跟他顶一下他，然后桶子充能，直接反杀他。我来一个戒指，好吧？不行，刚才上一波我来晚了，没帮到这个鳄鱼，我感觉到很愧疚。我们再来帮他一波啊，让他体验一下帝王待遇啊。不行，我得来反蹲一下。可能这个赵信上波藏到甜头，他这波还会来。哎，我刚说完，我们这波打野又不在他身边，可以等一下我的呀。其实可以稍微等一下，你看他有点急，没事，他这波有 T 啊，可以再配合一下。软弱无力，往前走 ，E 再 E，W A Q， 肉弹冲击，滚动酒瓶直接砸死，好吧？可以，怎么这中路又打不过呢？他我记得他不是单吃了吗？别急啊，刚才直接推塔只能最多推四层，我们对吧？眼光得放长远一点，四层皮的话，四六才24，最后一层是最值钱的一血塔皮，所以先让这个鳄鱼打一会儿塔，先让他 AA 一会儿，然后这个时候的话，狗头可能踢下路去了，他可能去支援了，或者我们越塔杀了，你看到没有？这波把他杀了，就直接吃个一血塔来上，我扛，来来来，直接来，有没这个？小兵有小兵的话，他可以，你看这波的话，我们吃四层皮，这四层皮的话加一血塔可以吃600，你能吃600，你为什么要吃240呢？是不是？这波一看你们的这个数学成绩就不是很理想了。再给他喂个饼，看到没有？这波一闪二 Q， 真的是有这样的打野在，哇，线上太幸福了。这波600块加一个人头，直接给他来波1000块钱。把饼给他挂脖子上，好吧，能反杀吗？你红怒兄弟，对，红怒你走，没事，死，这么好的装备跟你开玩喜的吧？他出忍者鞋对我没什么用，对吧？给你们展示一下什么叫以德报怨，好吧。虽然这个开局鳄鱼不是很想帮我们打这个红，但是这并不妨碍我们来帮他。可以杀，可以杀，来，我这么点血，这个女警肯定想不到我会蹲她。给你们来个花的，看好了，不要眨眼。
今天天气挺不错的，有在外面看月亮的吗？今天月亮有点圆啊，是吧？他们进账比较多，可以买个巫妖，我觉得。好吧，这个书仙不着急啊，我感觉待会儿他们可能要堆魔抗啊。你看这个赵信已经堆了一个，有苗头了，看他们堆不堆魔抗，堆魔抗就没必要买书了，不然没格子买法装办的。这个护臂来一个，性价比就很高，打这个菜刀队，他就是这个法师版的忍者鞋，这个做一个直接将近200点这个魔抗了，不是200点护甲了。手榴弹，怎么翻不过去呢？这个墙有点厚啊。一个 Q 女警半血没有，还点我点，炸死你待会儿！进不进来？进不进来？肉弹冲击 A 一下没了，你在瞅啥？还不二？再不二你死了啊！都有都有，人人有份。Q 一下一个 EAW， 来，给你走一个二，再见傻瓜蛋，再 Q 一下一个 EA， 还有这个女警，来口酒别跑，往上走一闪拐弯啊，怎么可能能打得了我的？九等太好打这个菜刀队了，这 W 减伤一下，主要这个菜刀队的话前期爆发虽高，但是就那么一套，稍微有点减伤他就秒不了你，何况我们这把优势还比较大，因为这个葫芦娃就也一个一个来溜了溜了，来个中亚白银黄金，这是人机好吧，别问问就是人机啊，这华贵人机二，马上华贵人机一了，差不多水上人机了啊。别走，哇，这个夹子放得很刁钻嘛，舔他舔他舔他，再舔一下，三杀，这狗头你看鸽子还带呢，没办法，这个狗头不管在对面还是在我们这边都一样，所以我就很喜欢对面玩狗头啊，我们这边别玩，就这个东西太搞队友心态了，说实话这个英雄太弱了，感觉玩好的太少了，发育前期我也发育，中期我也发育，后期我再发育，不是吧，这还一趟云手赶上最后一趟末班车了吗？20分钟了，这狗头气了，你在干什么？救一下救一下，来吃我吃我，我回家可以帽子了，这样子，哎，稳一点，来个帽子吧。看这狗头说啥，他应该要说两个字，真香。除了真香，找不到别的形容词了。来来来，给他包一下，给他包一下。减速 ，RAW 回来 ，Q 一下。对，现在太发育的英雄有点不太适合这个版本，要发育半天才有作用，十来分钟，对面一个游走的英雄，他游一个一两波，你的队友就炸了，人家伤害又高，时代变了呀。来，可以拿大龙，可以，来来来，打得很快，我这个装备没事没事，接着打接着打，这维柳斯有百分比伤害的，哎，我怎么没进去啊，你还德玛西亚，我顶两个技能，来二 Q 回去，哎，怎么回事，顶一下四连杀，来五杀，哎呀可惜他应该没看到，今天五杀还没拉到呢，他这水银鞋不顶用啊，这伤害太高了，能一波吗，试试，这也要勾我，我有九手榴弹，而且我死不了，
撤撤撤，没血了，点子渣，手先溜一下。来，神装了，神装了，最后出个法杖半，对面起摸看了，11级赵信，16级酒桶。赵信这个英雄是这样的，劣势没啥用，就1000法权了。你在干嘛？还要叠 Q 啊？一个 RA 直接秒杀，轻轻点一下就够了。这巫妖之祸500点伤害。来来来来，往后包。一刀千血，这比暴击伤害还高啊。再炸一下。再炸一下，出来，再顶一下 A， 这人有盾牌啊，那拆了吧，尊重一下对手，31杀，完美谢幕。大家没点关注记得点一下好吧，觉得主播玩的不错的话可以点播关注好吧。点关注不迷路啊，可以关注一下左边拉满。改这15个头没挑战性，改了，改回20个，一点压力都没有，跟喝汤一样。